吵闹过的上述的汽车的地窖，我知道我很渺小，可能一辈子也成为不了谁的骄傲。要不乖乖前面有点沉淀，我放肆对外，但是我不吹烟火，我的未来也不像你跟我过，像这样说就怎么样去活。我做了个好美的梦想没忘记，请我告诉你，我坐上了人都吹到过去的时光机，年轻的那么感激给我们的美好的家乡的样子，变回了从前的那样。是什么地方是我的家乡，走过了万水千山，还是踏上最美，每处地方都值得细细回味，是永远都会见到你的避风港，到这有所有的烦恼全都忘，带着快乐给边界，想出的解开我心结，像是一个熟悉的音节，可是起来特别的亲切，再一次把快乐给拼接，这么土地解开我心结，像是一个熟悉的音节，可是起来特别的亲切。有的喧嚣悬在指尖中下，听着我湖南不可能步伐，村里的孩子都已经长大，门口那棵大树等到岁月足迹发了芽，人很变懒就需要自由，无论什么时候不管多久以后都要选择自由，如果没有自由